周年庆金买气，徐旭东跳骑马舞稀客。揉揉眼睛，你没看错，这是远东集团董事长，他在跳骑马舞。南韩的赛大叔这次吹到了台北搜狗天母店。谢谢你，衣服要改成，我还搞不懂，这是没穿白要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要这样子骑才行，这个运动才是现在潮流，对吧？对，我们要跟着潮流走的话，就是要有骑马。昨天上午台北搜狗天母店开门前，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看好天母店周年庆开红盘，打铁趁热再刺激买气，到场亲自为员工加油打气，还贴心榨果汁发送早餐。感觉如何？好喝哦！还带大家一起做早操，鼓舞士气。还不顾形象，亲民的来上段骑马舞。我早上有这样子一个活动，也是很单纯，为惊喜，为惊喜。怎么会想跳？是突然？也不是，也不是。平常练习吗？我没有，我因为好像看你们新闻太多了。都是每次都有这个东西，每天都有。那么变成了就是说，我们做运动也要跟着时流走。第一次跳吗？都没有练习吗？我也没有练习。哇，你太有天分了！你觉得我跳这么好吗？没有啦。我虽然老总临时起意来上这一段不太熟练的骑马舞，看来员工们还是很捧场的哟。董新闻董事长，你的配乐搞错了啦！报道五。